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报民说。日本在台湾附近部署爱国者导弹，战争越来越近吗？5月15号，媒体报道呢，日本自卫省采取了2个比较大的动作，都与导弹有关。首先是打算在宫古岛部署爱国者防空导弹，其次呢是在新的财政预算中呢大量拨款，准备生产124式反舰导弹，同时研制124式的改进型和高超音速导弹。日本加强导弹力量，主要是为了封锁解放军，让我们的海空力量呢不能穿越第一岛链前出太平洋。目前日本海上自卫队的投送能力有限，只能影响宫古海峡以北的区域，主要是日本列岛和琉球群岛。所以这一次的爱国者导弹的部署和新一代导弹的研制，就是为了弥补日军的这个缺陷。琉球群岛的归属是需要重议的。2战以后，联合国本该恢复琉球的合法地位，但是美国为了反对新中国，将琉球的治权交给了日本。如今，日本政府已经把琉球群岛理所当然地当作自己的本土了，不但把冲绳县提供给美军建设军事基地，还在其他的岛屿上修建军事设施，部署军队。其中呢，宫古岛作为琉球群岛最南端的有人居住的岛屿，成为日本新建军事基地的首选。美日双方这几年一直在讨论是否能够在宫古岛部署反舰导弹，封锁宫古海峡，防止解放军舰队从这里前往台湾以东洋面。美国海军陆战队把自己的作战模式从渡海攻坚改成岛屿游击队之后，宫古岛也成了美军选择的阵地之一。美国海军陆战队打算通过机动部署岸舰海军打击导弹的方式，在战时利用宫古岛封锁解放军海上通道。日美需要保证宫古岛的安全，防止解放军用弹道导弹、巡航导弹或者是航空兵突袭，摧毁岛上的军事设施，把日本自卫队和美海军陆战队一网打尽。解放军的中短程弹道导弹一直是美军的眼中钉、肉中刺，现在呢又添上了巡航导弹、高超音速导弹和无人机，美日对宫古岛的安全呢是忧心忡忡。以前呢，美日方面可以派出宙斯盾战舰来负责宫古岛的防空反导，但是现在呢，解放军导弹力量的提升已经超过了美日海基反导系统承受能力。何况解放军还拥有长航时的常规潜艇和新一代的核潜艇，如果美日贸然把反导战舰派到宫古岛附近，那是典型的活靶子。美日把爱国者导弹部署到宫古岛，确实能加强这里的防空反导能力。如果美国方面公布的数据是真实的，那些没有末段机动能力的老款的弹道导弹，以及缺乏隐身能力的老款的飞航式导弹，确实很难突破爱国者的防线，更不要说缺乏隐身能力的中低速的航空器了。在对海防御方面，宫古海峡是战略水道，航母战斗群可以保持队形通过，那么封锁宫古海峡自然是美日的必修科目了。日本装备了自制的124式反舰导弹，从它250公里的射程看，封锁宫古海峡是足够的。但反舰呢，不是反导，战舰的航行速度比较慢。如果日方把发射平台部署在远离宫古岛的位置，用岛上的传感器来发现、定位解放军的舰队，然后把数据传到后方，再从远程平台发射导弹的话呢，也是可行的。因此日方才会提出要研制1500公里射程的124式改进型的导弹。日军的124式导弹依然属于高亚音速型号，在如今的舰载反导系统面前，已经没有什么突防能力了。刚刚穿过宫古海峡的中国海军的055、052D 这些驱逐舰，都有能力充分的拦截这一类高亚音速飞航导弹。其中舰载的海红旗10甚至具有拦截超音速导弹的能力。日方还提出研制高超音速滑翔导弹，这是一种地对地型号，初期型号射程呢不超过900公里，但是日方提出希望在2026年就服役投入使用，后续要研制的2A 和2B 型射程呢要提高到3000公里，属于中程导弹的范围了。日本研制这个型号的意图肯定不是封锁宫古海峡，它是想干什么呀？它要打击我们中国纵深的目标。严格的说，使用这些武器是很危险的。
我说的危险不是我们中国危险，而是日本很危险。如果日本用中程导弹打击中国的腹地，那么中国指定要发起大规模的报复。老实不客气地说，日本夹着尾巴做人也就算了，如果非要来淌台海的浑水，只怕是给中国彻底清算旧账的机会。日本人希望广岛长崎的悲剧重演吗？好，这期话题我们就说到这里。